好，大家好，我是阿斯。如果是新闻观众朋友不认识我的话，再自我介绍一次。然后本频道主要是游玩单机游戏居多，然后会帮游戏里面的人物配音。那天元节手游从陆服第二次封神就开始玩，然后第三次封神也有参加到，然后一直玩到现在。然后本人呢也是天元节三部曲的老玩家，对，然后连三部曲的游戏光碟都有买，哦，大概就是这样子啊。好啦，那喜欢我的频道，请按下订阅按钮跟铃铛，记得追踪我 IG、FB 还有 Twitch。然后底下的留言讯息有一个大师赖社群，可以欢迎加入，感谢各位，就是赖的社群啊。然后输入密码334578就可以加入大师赖社群。然后加入之后记得去记事本看一下那个盘规。OK， 好。来吧，我们今天就是要抽这个十里风华，然后鹦鹉血跟诸葛爱，然后我目标是鹦鹉血 ，Go！ 我看了没中。哦，一只白丸。呼延虫。灵凤 ,OK。然后有观众教我哈，你那个哈，抽完之后不要直接按哈，推到这边再按一次。好，第二十抽。又没中，好，抽到阴凤人了。好，三十抽，我会不会抽到后面都没有啊？有吗？没有。不知道有人分享的啊，这算是一个都市传说吧。怎么办？我觉得今天运气不太好哎、欸。怎么办？那第几抽？第四十抽。有了，耶！又是四十抽。拜托，鹦鹉血，我就可以毕业了。拜托，鹦鹉血。哎，吓死我了！鹦鹉血，我血出来吧，出来吧！干你娘！神阙宫斋女啊！各位的朋友，今天的抽卡就到这边告一段落了。干哦！我不要啊！你奶大又怎么样？我要鹦鹉血的胸肌！我抽了啦！哦哟，不是，我抽到你，我不会念你。四十抽，还在拼吗？我都已经露乳沟了，还想我怎么样？
我才不要那些，我要留着抽那个仙剑联动了。哎，没有了啊！干，我们都乌鸦嘴，不是？到时候我要抽绝品卡，它会歪欸，它不一定是，它不一定是这两只呢，下一次就是这几只都有可能的，它会歪掉呢。没有，仙剑联动应该是所有的仙剑角色都有机会。没有，哦哟，哦哟，都你们啦。四金走开啦！那四金是废物，走开！你就在神魔至尊转比较帅一点而已。有啊，有啊，有啊！几只？几只？想起这个几只？一只吧，一只。有了，有了啦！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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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准歪，不准歪，好歹玩那么久了，119天，给我一个信仰之力吧，拜托拜托，不要闹，不要闹了，你们这些观众们支持我应该是要祝我抽到吧，怎么那边祝我歪啊？啊，耶、yeah! ！出手了！耶！耶！碎啦！我真的台服看来是回不去了的耶！哎呀，可怜呐、啊、你们，可怜呐、啊！看到没有？知道厉害了吧？还不赶快收看我的！我的台有没有这么乐趣的台？毕业，毕业了，毕业了，这样子几抽？80抽，林北80抽啊！后面不用看了，你各位啊，你各位，你各位啊！40抽中一个绝，再40抽又中一个绝啊！哇呀！当我运气来的运气来的时候啊，想挡都挡不住了。不但大胸肌也有了，但大捏捏也有了，你说好不好？赞啊！开心。好，我们等一下玩十字器，然后我想要先练阴风血嘞。好啦，感谢各位，80抽都抽到了，碎啦。然后最重要的阴风血就是他的仙功啦，跟战阵这两个，我想要的就是这两个而已。啊，如果没有逼你的角色，没有逼你的朋友们哈，就是一定要抽这一次的阴风血的卡池。OK。